我们结拜吧，哥们。你是病吗？一拜兄弟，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。兄弟，我只想把你到这里了，如果还能活着回去，拿下。我张远山，华远飞的种子选手。啥？二拜兄弟，志同道合，尊老爱幼。你为什么要参加华远飞啊？因为我要找我娘。蛮子，你有你娘的照片吗？你看。那咱们华远杯怎么办啊？解散呗，咱们三个怎么参加？嗯，你们干嘛？救命啊！来了，老弟。林老师啊，远山小队组队完成。三拜兄弟，生生世世风雨同舟。我决定退出远山小队。吴兄弟，我们不是说好要做一辈子的兄弟吗？我没说过。你疯了，吴一航！华远杯秘籍，吴兄弟，终于回来了！好兄弟，我们成功了，全力以赴！李成，怎么会这样？我这是打开了什么隐藏剧情？哎呀，看镜头啊！我的人生完了。